继续来看台湾，已经将做亚洲头一个同婚合法的国家，所以代理运庙的需求一定会将做未来关注的焦点。今仔日的真相急先锋，咱就为正反两面无同的观点来了解代理运庙的争议。草案修正通过。 经过33年的争取，同志判例迎接法律上认可的婚姻权，但要共款真长的道路，伊要伫奋斗。如果我定义，这是我有孩子是我追求我幸福的一个要素，那为什么我不行？爸母生前无主强，我都生育的陈教主争取代理运庙改建的决心，过去20多年来拢无改变。我有没有资格要求我先生跟我命运一样？ 因为我不能生孩子，他是健康的，那这件事的阴影其实是一辈子的。当年用一篇文章向世间人公开家己心里查某人，却是无法度有新的遗憾。为迄刻开始，陈教主就知影讲，伊这世人无法度拥有家己的亲生囝。从此以后，我就等于放弃自己的机会，见光死我就不能再做了。你知道，动完弄一个法案的人，他已经放弃他的机会。 不然我就好好再去做啊！我们都找得到医师啊，也存得到钱啊。20多年来，伊是为一个原理站出来大声话，代理运庙改建的推动者。一直到艺人小贤的2017年，嘛勇敢公开家己无主强，到国外去找找代理运庙的过程。努力是会一直持续，因为我要圆满家人。 小贤的艰苦，陈教主有同感，想要替更加侪失去主强女性争取做老母的权利。也不会更加无奈的是，反对台湾改建的人，差不多拢是做老母的女性。请问是什么样的一个女性，什么样的一个社经地位的女性朋友，她会把她的子宫、把她的身体借出去给别人？ 就怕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制度，它后面带来的是一个把女人的身体整个工具或是商业化的问题。他们就是挡了20几年，我觉得他们伤害了台湾太多人，而且讲的话永远就那一套，什么物化啦、工具化啦，有钱人拿钱去欺压低阶的帮你生小孩啊等等，你成全男人传宗接代的，这种大什么男人思想，这个是非常可笑的。 台湾全国妈妈护家护儿联盟公开呼吁代理运庙无应该改建，因为事实上，透过台湾生来的囡仔伫台湾确实存在。好咯，好咯。有同性伴侣的林志杰用家己的争取，透过代理运庙，伫美国生一对双生仔圆做老爸的梦。也毋过囡仔转来到台湾了后，身份煞为亲生变成养子。我前天就到户籍事务所，就是。 认养自己的小孩子，出生证明也非常清楚，我就是这2个小孩子的父亲。为什么没有办法入籍？无论是同性伴侣，还是先天性子宫发育不全的患者，以及因为后天的因素失去子宫的女性，依照台湾改建推动者陈教主所接触的案例，至少有220个，其中需求有90个，原理台湾者有130个。当然，实际上无讲的数字，远远超过这数字。2004年加2012年召开的公民会议上，代理运庙的制度把朝向有条件的开放，不过经过将近20冬，这个草案依然无叮当。 我们人工生殖法条上一定有明定嘛，哈，就是这个不孕夫妻之外呢，这个妻啊，哈，要有子宫，能够孕育这个小孩子，所以就是在目前的人工生殖法，就是代孕是不适用的。其实少数人他们接受代理孕母，并不会去干涉到别人的利益，那为什么不要开放让他们做呢？ 徛在第一线，将士诚实医学20多档的妇产科医师，嘛希望会使替这阵无度生育的少数族群发声。即马台湾的技术的问题早就已经解决啦，不过道德甲人权的界线，到底应该安怎处理，才有法度找到平衡点？